Hello， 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飘雪，在纽约。今天准备带大家去看一下911遗址。911到现在已经10几年了，我也一直都没有去过。今天休息呢，就想去那边去走走。911其实离我这里很近，我这边就能看得到它那个遗址的地方。但是因为我这边是在新泽西州，我去他那边必须坐地铁，所以我现在过去坐地铁。今天天气非常好，蓝天没有云，而且还吹着一点点微风，一点也不热。夏天来了，我都穿得很单薄了。其实我不太喜欢夏天，夏天太热了，尤其是我们做餐馆的。在餐馆里面待着就跟火炉一样的，好热哟，好漂亮！这啥玩意？这是真的很好看，好像假的一样的，是真的，不是假的，好好看。对面就是曼哈顿。其实911遗址在这里就可以看得到，大概就在那个位置。911倒的时候，我们都在那边看的，都在这河边看的，看着它倒下来。当时都觉得不是，好像是在做梦一样的，其实一直不相信。到了那天下午都还在不相信，怎么可能那么大的楼都能被人炸倒？但是事实如此，确实被人炸倒了。这栋呢，白色的建筑物就是建立于911遗址之上的纽约飞鸟车站。修建的时间呢，长达12年之久。在经历了漫长建造过程、耗资巨额资金后，建立于911遗址之上的纽约飞鸟车站。于2016年的3月正式通车。飞鸟车站呢，始建于2004年，历时12个年头。花那么多钱就为了建一个车站，到底值不值得呀？大家就跟着我一起进去看看吧。这个车站呢，不仅是交通枢纽，这里面呢也有一个很大的购物中心。这个飞鸟车站呢，是由西班牙设计师圣地亚哥设计的，寓意呢为浴火重生。哇哦，进来以后感觉还挺震撼的。车站呢，总占地面积为3万平方米。建筑材料呢是意大利的白色大理石。据说呢，意大利的白色大理石比较昂贵。也有人说这白色的大理石像人的骨骼。据说在清理废墟的时候，挖出很多人的骨骼，也是为了纪念这些人吧。所以说把这个车站建筑成这种一片一片的像骨骼似的。偌大的车站里面空空如也啊，根本没有什么人。我不知道是我时间来的不对，还是它一向就是如此，没有什么人。露个脸拍个照纪念一下，也算是来过了。911事件呢，发生在2001年的9月份。2001年的4月份，我曾经来过这个地方。这里面呢有很多的商铺，但是呢看过去也都没有什么人，生意也不好，很萧条。花了40个亿的车站，我觉得一点都不值。里面根本就没有什么人，空空的，商店也没有人。
how are you? 衣服挺漂亮的，进来看一下。不仅衣服漂亮，价格也漂亮，贵。这边有一家苹果手机店，手机店好像还不小，据说也要上网预约以后才能进去。好像楼下也是他们的手机店。它这个商场一共有4到5层楼这么高。我们现在到楼下去看一下。这里是纽约到新泽西的火车站，坐车的人跟游客呢也都非常少，没有什么人，一眼望过去也看不到几个人坐车。走近看一下，这里的骨骼才真的很像人骨，好像人背上的那个什么脊梁骨，超级像。这样一说都让人毛骨悚然啊，感觉冷飕飕的，怪恐怖的。那你们近距离的看一看，像不像人的骨骼？911纪念馆呢，周围也都有警察在这边巡逻。在纪念馆的旁边呢，有2座瀑布池。瀑布池的周围呢，都镌刻着遇难者的姓名。在瀑布池旁边呢，有一座植入元宵的大厦，就是世贸中心1号大楼。这座大楼呢，于2014年竣工。世贸大厦呢，2号大楼呢还正在建设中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喜欢我视频的人，请关注我，点赞、评论，谢谢大家。祝你开心快乐每一天，谢谢，拜拜。